What did you say? The people need some kindness. You know, I really don't remember you being this opinionated. 2025年，迪士尼推出真人版《白雪公主》Snow White， 改編自1937年同名經典動畫，由導演馬克韋伯 Mark Webb 執導，新生代演員麗素齊格勒 Rachel Zegler 擔綱主演，國際影星基加朵 Gal Gadot 飾演邪惡皇后。此作延續迪士尼近年對經典動畫進行真人化改編嘅戰略，試圖以當代視角重構童話敘事，並以多元化為名重塑角色形象。然而，呢場看似雄心勃勃嘅文化豪賭，最終係經典重生，定係價值觀操弄下嘅自毀？ I'm sorry, my dear. Did I frighten you? 馬克韋伯以心跳500日 500 Days of Summer 嘅浪漫敘事風格嶄露頭角，之後憑藉蜘蛛俠驚世現身 The Amazing Spider-Man 系列跨入商業大片領域。I am issuing an arrest warrant for the masked vigilante known as Spider-Man. I'm in trouble. 本片中，佢試圖將現代女性主義視角融入白雪公主呢一經典童話，重構角色命運與敘事重心。影片製作規模龐大，耗資高達2.7億美元，實景搭建同高水準 CGI 交織呈現，力圖還原經典動畫場景。七矮人則以全 CG 形式登場，技術近乎動畫工藝品水準。It's an absolutely beautiful homage to a film that continues to me. 演員方面，拉丁裔美國演員麗素齊格勒憑《西城故事》West Side Story 嶄露頭角，曾獲金球獎最佳女主角。The first gringo boy who smiles at you. I never seen you before. You're not Puerto Rican. Is that okay? 基加朵則憑神奇女俠 Wonder Woman 走紅全球，係首位喺好萊塢星光大道留名嘅以色列女星。如此豪華嘅演出陣容與製作團隊，彰顯出迪士尼欲打造一部兼具娛樂性與理念導向嘅改編巨作。故事延續經典嘅脈絡，白雪公主誕生於暴風雪之夜，母后早逝，國王再娶邪惡女巫，父王神秘失蹤之後，女王散權，將白雪囚禁於宮中勞作。當魔鏡宣告最美之人已經唔再係女王，佢派獵人殺害白雪，卻被其善良感動。白雪逃入森林，遇見七矮人，喺佢哋庇護下短暫安身。女王喬裝再現，遞上毒蘋果，白雪落入圈套沉睡，最終由盜賊首領喬納森一吻喚醒，眾人推翻暴政，白雪寬恕女王後登基為王，王國恢復和平。儘管情節延續傳統架構，但係角色同敘事重構卻引發廣泛爭議。王子角色被刪除，取而代之嘅係盜賊頭目喬納森 Jonathan。白雪從等待拯救嘅少女蛻變為推翻暴政嘅領袖。然而最受矚目嘅係由拉丁裔演員飾演膚白如雪嘅白雪公主。迪士尼雖以暴風雪之夜誕生，重飾角色名義，卻未能平息輿論爭議。棕雪公主一詞反成社群熱議話病。此外，七矮人以 CGI 呈現，未起用侏儒演員，再度引發假多元、剝奪機會嘅批評。原意雖為突破傳統、提倡包容，卻因為執行粗糙、溝通失當，反成反面教材。電影喺2025年3月21號上映，北美首週末票房僅4300萬美元，最終全球票房收於約2.04億，遠低於3.7億美元嘅總成本，票房潰敗已成事實。
專業評價同樣不容樂觀，爛番茄新鮮度僅 39%， Metacritic 平均50分，批評集中於敘事混亂、特效粗糙。觀眾評價更為慘烈 ，IMDB 僅 2.3 分，超過70%用戶俾出1星差評。雪上加霜嘅係，女主角齊格勒曾經批評原作王子好似跟蹤狂嘅發言，引發保守派強烈反彈。With a guy who literally stalks her. Weird. So we didn't do that this time. 加上諸如演員群體抗議，影片尚未上映便已陷入輿論風暴。And I just want to be the fairest of them all. 白雪公主成咗迪士尼進步敘事策略嘅試金石，亦都暴露佢嘅敘事重心失衡嘅根本問題。選角係咪出於對多元嘅誠意，定係對文化紅利嘅計算？觀眾或許並唔反對多元選角，反對嘅係將政治正確當成行銷工具，將角色本質淪為符號，而非從故事同角色出發。呢部作品處一粒精心設計嘅毒蘋果，表面閃亮，內裏空洞。觀眾渴望嘅係真誠嘅情感與動人嘅故事，而非被強行灌輸立場嘅宣教文本。當電影試圖討好所有人嘅時候，往往會失去所有人嘅信任。如果迪士尼仍然將意識形態視為萬靈藥，咁下一次吞下嘅可能唔只係毒蘋果，而係品牌多年累積嘅信任與期待。